欢迎来到我们的2024美国总统大选简报节目。今天的新闻聚焦于女性在政治中的挑战与希望。随着卡马拉·哈里斯在最近的选举中未能当选，许多女性支持者仍然对未来充满希望，强调了女性代表性的重要性与进步。虽然失利令人失望，但专家认为哈里斯的竞选活动有助于让女性在高层政治中变得更加正常化。此外，特朗普的当选不仅在美国引发热议，也让欧洲的民粹主义势力看到了新的机会。匈牙利总理欧尔班对特朗普的支持表明，这一结果将可能推动欧洲右派民粹主义的进一步发展，并引发对未来政治局势的担忧。最后，我们还将探讨预测市场在选举中的作用，这些市场能够提供更准确的预测，显示出选民的真正意图。尽管传统民调存在一定的局限性，但预测市场的集体智慧却能够揭示选举背后的深层次真相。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 CNN 报道，尽管卡马拉·哈里斯未能成为美国首位女性总统，但许多女性，特别是有色人种女性，依然对她的参选表示感激。华盛顿特区的珍妮特·爱德华兹表示，尽管经历了失望，但她对未来依然充满希望。哈里斯的失利让民主党女性感到失落，尤其是在其他国家已经选出女性领导人的背景下。尽管女性参选总统已有150年的历史，但在美国，女性总统的梦想依然遥不可及。哈里斯的支持者认为，她的竞选已使女性更接近总统职位，但面对性别和种族的歧视，女性在竞选中仍面临诸多挑战。CNN 的另一篇报道关注到，特朗普在即将上任时可能会选择政府的首席伦理官，因为参议员麦克里阻止了拜登提名的候选人。伦理办公室的空缺被认为会影响新政府的伦理审查，独立监督机构对此表示担忧。特朗普在第一任期内与伦理官员发生过多次冲突，他未能完全放弃自己的商业利益。传统上，政府的伦理官员旨在监督各方的合规性并防止腐败，特朗普的历史做法使得这一职位的确认变得更加复杂，未来如何处理潜在的利益冲突仍未明确。美联社的报道指出，特朗普在天主教选民中的支持率有所上升，54%的天主教选民支持他，而44%支持哈里斯。这一变化在北卡罗来纳州、佛罗里达州和德克萨斯州尤为显著，选民在社会问题上存在显著分歧。保守派天主教徒因民主党对堕胎权的支持而反对哈里斯，而一些自由派天主教徒则因特朗普对移民的强硬立场而不支持他。尽管特朗普的胜利让一些社区感到恐惧，但也有宗教领袖对他的新任期持谨慎乐观态度，认为他可能会在移民问题上寻求妥协。南华早报报道，最近的美国总统选举结果让民主党陷入了深思，尤其是经济问题成为选民投票的重要因素。尽管副总统哈里斯试图强调拜登任期内美国经济的强劲表现，但选民的愤怒与生活成本的上涨显然更为重要。特朗普的承诺，例如对几乎所有进口商品征收关税，虽然可能导致通货膨胀加剧，却未能影响他的支持率。民主党未能有效反驳这些经济谬论，反而陷入了繁琐的经济学讨论，而共和党则成功塑造了一个关于保护美国经济的强有力叙事，吸引了更多选民的支持。BBC 报道，来自 BBC 无线电索尔特和 BBC 南方今日的游泳团队为儿童需要筹款而努力，完成了24英里约38.6公里的挑战。在周五的最后一刻，团队游完了剩余的470个泳道，标志着他们的壮举圆满成功。尽管其中一名成员因受伤而不得不使用充气玩具游泳，团队的每位成员都在游泳池边感受到来自观众的热情和支持，展现了团结和奉献的精神。主持人们纷纷表达了对队友们的骄傲，强调了为慈善事业贡献自己力量的重要性。德国之声报道，特朗普的胜利与德国政府的崩溃在同一天发生，使得欧洲面临更大的不确定性。德国总理肖尔茨宣布将进行信任投票，社民党计划在明年春季举行提前选举。此时，欧洲领导人们在布达佩斯召开会议，讨论如何在特朗普可能重返白宫的背景下加强欧洲的独立性和团结。法国总统马克龙强调，欧洲必须掌握自己的历史，而不是被外部力量所操控。尽管德国的政治危机使其在欧盟的领导地位受到影响，但特朗普的回归也让一些极右翼政客感到兴奋。
尽管他们对特朗普的某些极端政策持谨慎态度。CNN 报道称，特朗普在其第二任期内威胁要对媒体进行打压，甚至可能将记者监禁、撤销广播执照，并通过大量诉讼来针对媒体。这种对媒体的攻击并不是孤立的，而是通过多个渠道进行的，类似于一些欧洲国家的情况。在这些国家，政府通过施加间接压力、打击记者、贬低报道、施压媒体、所有者自我审查等方式来削弱新闻自由。专家们指出，特朗普可能会借鉴这些手法，利用其在政府中的忠实支持者，造成对美国新闻自由的严重损害。尽管许多专家对美国的民主制度持乐观态度，但特朗普对假新闻的攻击已经在其支持者中造成了深深的不信任。纽约时报报道，匈牙利总理欧尔班对特朗普的胜利表示极大的喜悦，并称这一结果将为欧洲的民粹主义右派注入新的动力。欧尔班在选举前曾公开支持特朗普，并在选举结果公布后与特朗普进行了交流，表示我们有大计划。这次胜利不仅为欧尔班及其支持者带来了士气上的提升，也传递了一个信息，他们的政治理念正在得到广泛认可，历史的发展似乎朝着他们期望的方向前进。欧尔班的成功被视为对反对派的重大打击，进一步巩固了他在国内外的影响力。悉尼晨报分析了昆士兰州选举结果，指出自由民主党 LNP 在过去35年中仅第三次赢得权力，获得了52个席位，显示出选民对工党的不满。选举结果反映出民众对工党在犯罪和健康等问题上的表现的不满，同时也受到高通胀和生活成本压力的影响。尽管一些地区的选民仍然支持工党，但整体上 LNP 在多个选区实现了明显的右倾转变。选举结果还显示，选民对主要政党的不满情绪依然存在，部分小党派和独立候选人在选举中失去了支持。LNP 的成功将迫使工党进行内部审查，以找出失败的原因，并在未来的选举中寻求改变。CNN 报道，在美国大选前夕，民调显示选情焦灼，但在博彩平台 Polymarket 上，前总统特朗普的胜算却被明显高估。特朗普以58%的支持率领先副总统哈里斯，最终这一数据也得到了验证。预测市场的理论认为，许多有经济利益的人能够更准确地预测结果。正如达特茅斯大学的经济学教授埃里克·齐茨维茨所言，匿名市场中没有虚伪的信号。用户可以在这些平台上对各种事件进行投注，例如流行歌手泰勒·斯威夫特是否会在2024年与特拉维斯·凯尔西分手，或者美国是否会在今年禁止 TikTok 等。通过购买与特定结果相关的股份，用户在事件结束后可以获得相应的收益。与此同时， Polymarket 上的一位名为 Freddy9999 的交易者因购买大量特朗普股份而引发了市场操控的质疑，但 Polymarket 首席执行官表示，市场价格是由当前的交易决定的，而不是单一交易者的行为所左右。历史上，博彩市场在预测美国选举结果方面表现良好，但也存在失误。2016年英国脱欧和特朗普胜选就是明显的例子。尽管如此，齐茨维茨指出，市场反映的是众多不同意见的平均值，而不仅仅是某一个人的数据解读。谢谢您的收看。上面播报的内容是六度团队推荐的全球专业媒体、智库、政府机构和行业专家的最新报道、分析简报，更详细的内容，请大家去这些媒体、智库的网站阅读。这些内容并不一定反映六度简报的立场，亦不能作为任何决策的建议。六度团队由专业媒体人、学者、科学家组成的独立新型媒体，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专业要求订阅各种简报，网址是6dubrief.com， 您在世界任何地方都可以通过电邮收到六度简报。
Breaking the news, breaking the day. Truth and insight our way. Every story, every play. Living clear, we convey. Depths revealed, voices bright. News in focus, black and white. Every angle sheds some light. Morning, evening, through the night.